啊，我走了。不，你就穿这个出门？怎么样，好看？不是，这不是好不好看的事，你自己看，你露的地方太多了，不行。外面那么热，你吃醋了吧？放心，吃醋？我会吃醋？除了我还有谁能看得上你啊？我是怕你晒伤了。晒伤？啊，不是。你看外面多大的太阳，你这出去不得黑两度啊？没有太阳吗？我跟你说啊，我真不是吃醋，我就担心你晒黑了。你想晒黑了，你以后还怎么露啊？那我再去换衣服。哎，对了，对，去去去去。等等等等，这样怎么样？哎呀，还不行吗？我跟你说，你这种出门都得毁容。毁容？啊，这么毒的太阳，哎，就你那个小脸，碰着就得毁容。太夸张了吧，我什么霜的？那能用吗？啊？都是老化学产品，啊？那你说怎么办嘛？就等你出去外面，我去给你找。哎呀，好了，这样就万无一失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千万别摘啊！女孩子在外面就要保护好自己。